主爱的弟兄姐妹，主内平安，我是永恒神父。今天我们一起来分享圣路加福音21章20至28节。愿耶稣的话平静您的心，使您体验到天父的爱。那时耶稣对自己的门徒说，即使你们看见耶路撒冷被军队围困时，那时你们便知道他的荒凉近了。那时住在犹太的要逃往山中，在京城中的要离去，在乡间的不要进京，因为这是报复的日子，为要应验所记载的一切。在那些日子里，怀孕的及哺乳的是有祸的，因为有大难要降临这地方，有义怒要临于这百姓身上。他们要倒在剑刃之下，要被掳往列国，耶路撒冷要受义民蹂躏，直到义民的时期满了。日月星辰将有异兆出现，地上万国要因海洋波涛的怒号而惊惶失措，众人要因等待即将临于天下的事而惊惶昏倒，因为天上万象将要动摇。那时他们要看见人子带着威能及莫大光荣乘云降来。这些事开始发生时，你们应当挺起身，抬起头，因为你们的救援近了。基督的福音。弟兄姐妹们，这个星期是教会礼仪年的最后几天，每日福音会选择有关末日的教导，以提醒我们要常常准备自己的灵魂，保全灵魂的得救。在今天的福音中，前半段记述耶稣预言了耶路撒冷将面临灾难，后半段记述耶稣预言末日的景象。由于前半段的预言已经实现，我们只看后半段的意义。日月星辰，天上万象将出现异兆和动摇，地上万国的人将惊惶失措，甚至昏倒。这两种现象告诉我们，大自然的规律不是永远不变的规律。即使我们已经掌握的自然定律，在那一天也会改变。能掌握自然规律，使人感受到自己的伟大和自信，让人找到了安全感，甚至无视恐惧。这样的心态使人容易松懈，忽视掉生命中最宝贵的。基督徒面对此情景，不但不惊慌失措，还要挺起身，抬起头，迎接最后救援的到来。因为他们明白，是基督来了，将带领自己到达天父的怀抱。这样的结局是给预备好的人所准备的，无论现在的生活状态如何，一定要保全自己的灵魂。保全自己的灵魂，就是遵守主耶稣的教导，活出有意义、有价值的生活。愿天主祝福我们，阿们。